眼看星剧的叙述高达 A 装备，真正的补鸟套装终于来了。简单的回顾一下之前星剧的 C 装备、C 装备蓝骨版、B 装备和今天的 A 装备。至此，叙述在剧场版里登场的所有形态就算是全都出席了。那 A 装备具体如何，一起看看吧。部分位置拼装手感适中 ，PC 件会偏硬，所以连接 PC 件的位置会紧一些。水贴一大张，补色贴纸一张，这个是金属色的贴纸，但原版并非是金属色啊，反光的效果还可以。还有一张主体眼睛的补色贴纸，主体的素质和之前的 B 装备是一致的，这里就不过多赘述了。具体内容可以看这一期。主体部分的装备只有一对光束剑 ，A 装备部分分别是一对多功能巨爪，长度超40厘米，4个燃料罐和2个很大的腿部推进器，还有腰间的粒子炮。刚好手上有老毕的啊，我们就微距镜头进行一下细节对比。先拆开推进器的后盖，安装在模型腿上，拆下前裙甲零件，把粒子炮安装上，再把4根燃料罐安装在组合支架上，然后插入巨爪。操纵感有一定的可动幅度。A 装备安装后是没有办法自立的，只能用模型自带的3个支架进行支撑，全长在45厘米左右，这个具体要看前端搭载什么装备啊，高度在15厘米左右。也算是个小贵霸了，所以安装之前还是需要先安排好地方放。巨爪一侧有3个机械臂，可以调整张开和收回，爪子在轨道上也可以前后调整，还有一个还原成捕鸟时2爪对抓样式的替换键，也有给一个 PG 才会搭配的光束特效键，爪子尾部还有多处可以展开的5连发导弹仓，推进器有一段展开。小问题还是有的啊，腿部推进器前方这个零件有点松，巨爪连接位置也有点松，模型缩胶还是会有一些的。当然，安装完这个背包位置是空出来的，倒也可以直接安装 B 装备，再手拿2把步枪，直接全装备叙述高达，也挺帅的。所以这样的叙述高达 A 装备会是你的菜吗？我们评论区聊聊吧，拜拜。